大家晚上好，这里是翱翔天际谈古今论道理，我是洪伟祥律师。今天是12月9日的晚上，我们第71次的正式直播，谢谢大家的支持，大家记得帮我分享、点赞、转发这个直播出去。现在进入我们今天的第三个讲题，也是霹雳州，就是下面所写的霹雳州大臣出炉及结果分析哦。今天一如所料，又，我不知道讲多少个又哦。根本没有任何的悬念，巫统沙拉尼当上新大臣。我在写着我这个直播的预告的时候，其实我已经说我会讲这个讲题了嘛，但那时还没有 confirm 哦，只是国盟巫统一党跟土团他们已经谈好会推选沙拉尼做大臣，但是还没有 final，为什么？因为你还要过苏丹那一关啊，苏丹可以有先例哦，像 Selangor 的先例像。Johor 的先例，苏丹说你提成两个人选，你提成两个人选，像之前我们最高元首不是现任前一任吉兰丹的那个为了美人抛弃江山的那个也是一样嘛，他说他要西蒙提成马哈迪以外的人选哦，但是马哈迪当时说了一句很著名的话，你不需要拍手，我只需要你签名，他意思是什么？我不需要你认同我，但是你别无选择，你只能选我，因为我是Command majority 的人选，好，所以其实还有悬念的。本来我在写预告的时候，就是霹雳州苏丹可能会说提成两个人选，提成两个人选给我选，所以沙拉尼做大臣还不一定是定数，但是像我之前上一次直播的分析，我就有讲到，霹雳州的苏丹其实是一个蛮 follow 法律、follow 宪法的人，也是一个开明，也不能说开明派啦，比较不是那么守旧啦，我们可以说不是那么守旧的人。他父亲曾经是我们最高法院的大法官，所以expected 他没有没有什么 hanky hank hank 没有什么 hanky panky 皇宫在我们直播的时候，皇宫刚才8点，我没有记错的话，傍晚的时候已经出了一个文告，确认明天沙拉尼是新的大臣人选哦，巫统，所以毫无悬念，巫统会当上新大臣哦。我一早就已经分析，当天尼可敏还没有跟西蒙还没有跟巫统来眉来眼去说 I do，我们愿意跟你一起组成政府的时候。我就当时 pass 还没有 pass 还说我们不会加入新政府哦，就是 pass 说了我们不会加入新政府，然后巫统又打一个眼色，西蒙才跳出来嘛哦，当然这个底下我们会讲到，我就已经说大臣是巫统的，然后国盟不会分裂哦，什么原因哦？我现在再分析一次给大家，第一是因为土团不会走。土团，大家还记得吗？我当时说土团他不会离开国盟，因为原因很简单，这次的受害者，这次政变的苦主，最大伤害的被耻辱性拉下来的人是谁？是法伊扎。当时我当天的直播，我马上就说法伊扎的个性非常的软弱，如果不是因为马派的人选被开除，他要对垒马苏基要对垒马哈迪的派，马哈迪儿子的那一派，他会赢还不一定哦，因为他是一个非常软弱的人，然后也没有什么突出的政绩所以他软弱的性格，我还举了例子，在丹中 BI，他骂行动党说，行动党我这个大臣做到很辛苦，处处要看行动党的脸色，可是给人揭发了之后，他不敢认。从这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人有多卑微。你做一个大臣给人家支走，已经是很懦弱的情况了，然后你讲了的话。你在背后发牢骚，发了就发嘛，那个是我讲的，我确实是这样子。行动党有时有一些过分，直接讲，可是他没有，他很软弱，他退，他不敢认哦。所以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他是一个很软弱的人。所以我当时就斩钉截铁的跟大家说，法伊扎不会跳哦。当时他在州议会被拉下台，他说他怀念西蒙，很多人都说，哎呦，他会不会跳回去？我就跟大家说不会，因为他是不会做领头羊的人。一个软弱的人是不会做领头羊的，除非有其他领袖穆尤丁或哈姆扎带头过去，他才敢过去。他是 follower，他不是一个 leader。哦，所以后来完全被证实了。哦，法伊扎自己明明被耻辱性拉下台，可是他很丢脸的说，呼吁不要让国盟破裂，
呼吁土团不要走，他会去说服伊朗，哦，他是最大的苦主，可是他却呈现这样子软弱的态度，所以完全中了，土团没有走，哦，第二点，伊朗走不了，哦，原因很简单，因为伊朗没有选择，哦，当时伊朗很生气说我们不会加入新政府，我们因为他们投不信任票没有通知我们啊，信任票他们投反对，他没有通知我们，反这个政府也没有通知我们，我们觉得不被尊重，所以我们不会加入跟乌统组成新的政府。我当天的直播我就说跟大家打包单，回教党一定会跟乌统做回政府，因为没有选择啊，一是丢掉政权，一是有政权，你只要不夹头的人哦，头脑没有傻，不是蠢不是贱的人都一定会选择政权的，因为权力就是一切啊，权力是 money 啊，不只是 money， 它还有很多的享受还有地位哦。当然夹头脑只有那些夹头脑会丢掉权位啦，我说伊党不会，他们在气头之上讲这样子的话，过几天气消了之后就会回来做政府了，也完全被讲中哦。前几天回教党就放软了，说我们还在谈哦，还在等中央的决定，还可以谈，之前说绝不会加入，还有转圜的余地，然后今天就接受了哦，所以伊党走不了哦，伊党不能走，别无选择。然后最后一个原因是乌统，乌统不可能会跟西盟合作，绝对不可能，尤其是行动党哦，因为合作的话就是死路一条。我讲过 N 次，讲过很多次，合作乌统如果跟行动党跟西盟合作组织政府的话，最高兴的人是谁？最高兴的人是土团，是马华，因为他可以收割乌统的支持者，马华可以收割火箭的支持者，你打脸了自己长久以来的论述。乌统没有那么笨，他抱定这个单元种族的路线，他就可以赢得盆满钵满，他已经在上升的路段，为什么他要放弃这个路线？为了一周政权跟你合作，头脑正常的人都不会这样子认为哦。所以尼可敏在乌统中央一决说我们会维系，我们会跟国盟谈会维系国盟的政府之后，尼可敏给记者问到，他还很嘴硬哦，他说拭目以待，待他个屁妹哦啊！尼可敏是我的学长，不过该骂还是要骂啦哦啊，该骂还是要骂，待他个头啊！当尼可敏说拭目以待的时候，我还看到很多人说有机会啊，乌统在演戏，乌统会合作。我一早就说不可能了，有很多时评人像黄进发博士啊，像潘永强博士啊，像还有上次跟我一起上八度空间的、那位前辈，我不说名字了，我们要尊重一下前辈，因为我认识他他们都一直在炒作说跟乌统跟行动党合作，跟西盟合作是开拓新路线啊，包括超人是可以打趴分裂乌统分裂国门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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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其实都是废话，这些都是纸上谈兵哦。我有一位朋友，他是公正党的，然后他跟这些时评人都很熟，他应该有在线上了，蛋啊，我说他蛋又可以了、哦、他一直有发这些给我，我都说是纸上谈兵，因为他们只是在算数目、哦、说这个算来算去，说有可能公式上可以过，这个 formula 行得通，但数字上行得通，在政治上不代表行得通、哦、因为政治是讲 perception 的、哦、是讲 perception 的，所以perception 的利益，所以你单纯的数字计算是赢不过实质的利益的，所以乌统是不可能会跟西盟合作。那很多人会问，我这里也讲一下，那为什么尼可敏会那么夹头？尼可敏尼帅，他的外号尼帅哦，长得也帅哦，人也白白，然后高大又有钱，又是律师，又是马大，又是我的学长哦，又是辩论队的，能言善道，这么一向来精明的尼帅会突然这样子夹头哦啊。我文章也写了，我直播也讲了，道理很简单，因为天上砸下来一个政权，他们本来没有机会可以回来、哦、霹雳州很难赢、也不会跳槽回来，他们没有机会，好不容易赢了政权又丢掉了之后，他们要回去政权其实是不可能的事情了，现在突然有机会、哦、他就被这个机会蒙蔽了双眼，
蒙蔽了双眼，所以他巫统只是打一个眼色，甚至还都没有说要跟你合作，只是说不排除，不排除是废话中的废话哦。我说我不排除今晚会出去喝酒，意思是什么？我可能会跟可能不会是 50%50% 啊，说了等于没有说哦，只是打一个小眼色。西蒙火箭尼可敏就靠过来了啊，当然是很笨，因为他们给太想当官，太想夺回这个政权。给猪油蒙了心啊，给政权的猪油蒙了心。当然我可以直接告诉大家，巫统肯定有接洽尼可敏、哦、尼可敏必就必在他相信巫统所说的甜言蜜语、哦、他没有去分析背后的利益，他在纸上谈，诶，巫统如果 pass 真的不跟他合作，他们少三席、法伊扎又不爽，土团的人也不爽，又发了强硬的声明，这样他只有25席，他很可能会来找我，因为他要做政府啊，我们可以支持他给他做政府，然后我们交换一些利益，所以他就信任了巫统所说的。你看一模一样的事情其实在国会层面也发生过， YB Log 跟我一起直播的陆兆夫他也说了嘛，他我们可以用信任公给的方式，他跟我一起直播的时候他说我们可以用信任公给的方式让巫统让国盟让穆尤丁退步，在预算案里面给一些好处给我们，让利给我们，比如平均选区的拨款。我在直播就说 YB 不要相信巫统，不要相信穆有定，不可能的，轻舟已过万重山，当你支持他了之后，当你不拉倒他的预算案之后，他回头哎，下班你他当作不认识你的，不要去相信他们所说的话、哦国会有发生过这样子的事情，安华当然也发生过，安华去觐见元首说 I have convincing formidable strongnumbers 的时候，我就跟大家说安华绝对手上有一点东西，后来揭发是Zahid 跟 Najib 签的信啊，当然 Zahid 跟 Najib 没有承认有签那封信、哦我就说他一定有跟巫统接洽过，一定手上握有一些巫统人给他的支持，但是这个最弊就弊在安华去支持这个东西啊，我当时就说还不知道是信，我说是宣誓书也好，随时可以被推翻的东西啊，除非这些人跟着你去觐见元首，不然不要相信他们说的东西、哦哦、所以李可敏现在犯下的错误跟刚才我说的国会的西蒙陆兆福他们、跟安华是一模一样的情况，他去相信巫统所说的话、哦、我跟大家打包单，李可敏说拭目以待啦什么，因为他相信巫统是真的要跟他合作、哦、所以、为什么会突然这么笨，因为被猪油蒙了心啊，被权力的 猪油、哦、所以、政治就是这样啊、千万不要想当然了，有些人说尼可敏不会那么笨的啦，他一定是掌握了东西他才会这样子，他不会把自己的政治生命拿来玩、哦、安华的时候也一样，有些人家说很多人说安华都敢去觐见元首了肯定有支持的，我都是说我不看好，不可能，原因就在这里、哦、其实也一样，当纳吉 1MDB 的丑闻爆发的时候被揭发几十亿的现金进入自己的私人户口的时候 ，Mbank 的 private banking 的户口的时候，很多人就说假的啦，纳吉哪里有这么笨，用自己名字的户口来收贪污的钱，不可能的嘛！我当时也是说什么叫不可能，哦，这种就叫明目张胆，哦，所以不要想当然了，不要以为他们没有这么笨，很多时候他们就是这么笨。就是这样子的道理，所以刚才我们也讲到尼可敏本来是一个上升的星星，但这个错误之后他可以说正途已经走到半死的路途了啦，走到半死，尤其是他其实很做作啦，他直接说大家不要攻击行动党，一切成果他说成功的话不是我的功劳，成不必在我哦、但是失败的话功劳由我来承担，其实这是一句很客套的话，你承担得起吗？现在巫统、哎、现在行动党给人骂到像狗一样，全部人都在骂行动党，你为什么可以接受巫统，你为什么可以跟他们谈合作，你承担得起吗？这个事情不是你要承担就可以承担、哦、所以这就是一个，这是一句很虚伪很没有意义的话、哦他承担不了，所以这个他的政途蒙上了极大的阴影，他想要问鼎秘书长已经是、不可能的事情了、哦、已经是不可能的事情，他想要在政治上更进一步是不可能的事情了、哦、所以也是蛮可惜的，我再强调、哦、我不讨厌
我的学长林克敏，反而我蛮支持他的。如果你说行动党里面我喜欢的政治人物 YB Lok 是一个，林克敏是一个，但是在这次上错得很离谱，我们也必须有一说一，有二说二，有十八就说十八，该骂的还是要骂啦，所以我们霹雳州换大臣的 结果的分析，为什么会出现这样子的结果？行动党西盟为什么会被骗？为什么会出现这样子的情况？林可敏为什么突然这么蠢？就分析到这里，讲到这里。接下来我帮大家算一算账，最后一个讲题就是谁输谁赢，谁是输家，谁是赢家。不要以为这个没有的好讲，非常有的好讲，因为我在我的留言看到很多读友说最大的输家是国盟，然后西盟没有输，西盟赢，然后他有他的理由，等一下我就分析给大家。所以我们回到聊天。